好，印度哲学到底跟其他地方的哲学有什么差别？然后严格来说，我没有办法告诉你说 ，OK， 东方哲学涨一二三，然后西方哲学涨一二三，然后印度哲学涨这样，我没有办法这样排列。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对于东方哲学跟西方哲学的了解不够深。那当你不了解一件事情，你就妄下判断，这个是害人害己，就是对自己没有利益，对别人也没有利益嘛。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去定义跟你说东方哲学跟西方哲学的明显的那个差别在哪里。不过我觉得有一个印度哲学的特性，我觉得是我今天特别想要聊的。所谓的哲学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在古时候啊，哲学基本上所有的学问都可以以哲学一个字涵盖。到了现代，很多人都会觉得哲学是一个非常，就是非常讲白，哲学听起来是一个很废的专业嘛，对吧？你读哲学你要干嘛？是不是？但是在古时候不是这样的。你要了解，就是说哲学在它发展的过程中有一个很有趣的倾向，就是所有的学问都在脱离哲学而去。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早期的哲学它涵盖了很多很多的学问，包括现在的医学，包括现代的宗教，包括现代的法律、文化、伦理、政治，就是说古时候基本上所有的学问都是在哲学这个体制之下。但后来科学出现，那科学的基本概念叫什么？叫分科治学嘛，就是说把东西分成一个一个，原本是一盘东西，我现在把它分成一条一条一条的，就是哲学科学的基本概念嘛。所以很多很多的学问就开始从哲学分割出去了，比如说医学分割出去了，然后可能伦理学分割出去了，政治学分割出去了，然后就开始很多的心理学分割出去了，很多学问就从哲学中分割出去，那导致一种窘境。就是我看过一个自己做哲学研究的一个教授讲的一段话，我觉得特别有趣。他说，哲学就是人家，他用一句台语，就是说人家想要的都捡走了，只剩下不要的那个，就是现代的哲学。他讲一个很好笑的话，就是说所有的学科都往这都离开哲学了。有这样的一个段子。那回到印度的哲学这个主题来讲的话呢，其实印度哲学它，你在古时候，哲学这种东西是一个有钱人才就是消费得起的东西。为什么？因为你可以想想过去，在过去的时代，资源是不够的。什么叫资源不够呢？就是说不是每个人都有东西吃，大部分的人可能都饿肚子，因为你知道整个国家的不论是哪里，生产力都没那么好，不同的地区它大家都不是每个人都非常的有钱，或者说有这个收入嘛。所以在那个时代呢，只有不需要工作，或者说只有他吃饱没事干的人，他才有多余的能量去动脑去思考。这就是哲学家的本质嘛，就是说他动脑去思考，他才有办法活下来。所以这一群在古代，哲学本来就有点像是一种茶余饭后的休闲，你知道吗？就是有钱人才消费得起，或者说至少日子过得安稳的人才消费得起的东西，在哲学古时候是这样。所以这是对于，所以哲学就天生导致它有一个特性是什么？就好像你会觉得哲学离你很远，你都会觉得哦，哲学离我这么远，哲学是一个很高傲的学问，没错，跟我有什么关系？对吧？哲学离我很远，跟我有什么关系？你就会有这个感受。所以我觉得第一个哲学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会觉得它离我们很远的原因，就是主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第一个，我们现在其实很少会接触到真正的那个留下的哲学。然后第二个，就是因为在古代，哲学本来就是一种像是有钱人的消费吧，你可以这样思考，这样想。甚至于印度哲学其实也是这样子的，印度哲学的那些知识分子呢，其实都是社会上基本上是地主阶级，就是他是有钱人啦，讲白就是有钱人，他不需要去工作，他可以接受社会的供给供养，然后他可以活着，这一些人才会去做哲学工作，这是导致哲学好像离我们很远的第一件事。好，那么第二件事情就是，那么这样讲下来讲一讲去，那印度哲学到底有什么特质呢？就像我刚刚所说的，我没有办法把印度哲学然后东方哲学跟西方哲学摆在那儿，然后告诉你说印度哲学长这个样，长这样，然后东哲跟西哲长那样，所以差别是在这里，这是没有办法的。但我可以聊一个我觉得印度哲学很大的一个特色吧。印度哲学认为呢，思想是一件事，实践是一件事。 OK， 所以知跟行本来就是两件事，对吧？我们常常讲说知行合一或知行什么的，
印度哲学也重视知行合一，可是知行合一它有一个很重要的条件，就是它要怎么，你要怎么把你的知识过渡成你的经验？什么叫知识过渡成你的经验？比如说，所有人，你只要开过，你只要拿过驾照的人，你基本上都知道，只要在高速公路上面，或者说你只要在一个快速的情况之下发生了不可抗事件那么可能第一件会建议你的事就是踩刹车。对吧？踩刹车，然后之后慢慢靠边，可能会是这样子的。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啦，如果有记错的话，你可以纠正我，因为我这个离我很远。这是知识，可是当你面对到问题的时候，你不会记得，对吧？你面对到问题的时候，你下意识就是怎么办？很紧张，对吧？这是一种。另外一个典型的例子是什么呢？就是，哦，我那天有看到一个美国做的一个影片，然后他是在讨论有关于火灾的。然后他做一个很有趣的实验，他就是说呢，在火灾的当下，大部分的人会想要做的事情都是往上跑，然后呢，都会想要跑到楼上，因为你没办法跑到楼下了嘛，因为就起火了嘛，所以大部分人都会想要跑到楼上空旷的地方等着救援。但是根据研究，这个是让人，就是说这个是让人在火场中葬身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就是说。当你遇到火灾的时候，你就想要跑到楼上空旷的地方，反而会害死你。对，类可以，你可以这样说啊。他们认为正确的方式是什么呢？我是看了一个美国的一个知识性的节目的啊。正确的方式是在房间里面，然后把门关起来。那他们有做了一个很明确的比对，就是说你就算把一般门关起来，由于门有隔绝火的这个基本效用啊，所以呢，如果你没有把门关起来的话。整个房间很短时间之内，你在房间里面那个温度都可以上升到至少100度以上，100-200度，然后而且都是充满了烟。但当你把门关起来的时候，房间里面烧同样的时间1小时，外面在烧嘛哈，房间里面没有嘛，房间里面它的温度大概停留在35到37度。那当然你就要在这个时候等待这个消防队来救你，这是一个很简单的道理，对吧？可大部分人都不会这么做，为什么？这是一个知识，这个知识告诉我们火灾发生的时候，躲在房间把门关起来，然后求救最安全。可是当我们在面临危机的时候，这个违背我们的天性，你知道吗？我们的在面临危机的时候，我们的天性就只有两个，战跟逃啊，要么就是跟他对抗，拿水泼他，要么就是跑走。在那个当下，你要想到这个知识已经很难了。第二个，就算你想到了，你也会有各种觉得，怎么可能？如果我关起来，然后我不就被活活烧死了吗？我应该要到一个空旷可以呼吸的地方啊！你下意识就会这么觉得。所以这个就是知识跟人生活的差别，你知道吗？就是说，知识很多时候它有用，可是我们生活上会用不到。那用不到的原因不是它没用啊，这是重点，而是我们会用不上。就很多知识你在生活上会用不上，这个是印度哲学特别关注的问题，就是我要怎么把我吸收到的那一堆知识变成我生活中会操作的 SOP，就像这样。所以，相对于只讨论知识，印度哲学很重视的是什么呢？是这些知识怎么改变你，它怎么在你需要的时候用得到。我以前读书的时候，我们老师常用一个很好笑的譬喻啊，那我老师他是我们我上课学校我们读书的语言是用藏文，西藏语啊，所以我们是从西藏人的角度来研究印度佛教哲印度哲学、印度佛教。印度文化学、印度语言学、辞藻，基本上我们读的叫五明啦，就是有5个主要的学问这样子。对，那我们读书的时候呢，我们老师因为他是藏，因为现在其实印度本土已经没有保留很多印度文化，因为经过了至少包括那个特别是伊斯兰教的进攻之后，整个文化就崩解了，很多传统文化崩解了，所以保留在西藏保留的特别多，斯里兰卡也有保留一些。所以我们老师在讲这个故事的时候，他的譬喻是用了一个藏人才懂的譬喻啊。那么藏在西藏有一种动物叫做马熊，藏文叫爵莫马熊，马熊就是好像是熊的一种，然后比较大，马是那个 horse 那个马熊，我也没看过这动物，我只看过照片，然后我真的不懂它为什么叫马熊，它长得很丑，这样就是很大的熊。然后据说这个马熊呢，西藏的东边是有田农田的，有藏人基本上分成农民跟牧民两种嘛，就是放牧的牧民跟种田的农民，藏地东边是有农民的。然后3不5时，在差不多秋季要收成的时候，那个马熊就会跑到那个，就是一般人的那个田里面去采收作物。那他们说这个马熊特别爱吃
这个玉米，玉叔叔嘛。可是马雄会做一件很好笑的事，他就是拿了一个玉米，这我们老师跟我们讲的譬喻，就他拿了一个玉米之后呢，他就会把它夹在腋下，然后之后他就再拿第二根玉米，然后他再夹在腋下，然后他就一直拿，一直拿，一直拿，然后等到他拿了可能20根玉米之后，他就觉得可能有20根玉米就夹在他的腋下，然后他就开开心心的走掉，这样子。但我们都知道，最后他腋下剩几根玉米呢？剩一根嘛，因为他每次夹的时候，前面那根就会举起来，然后那个玉米就会掉下去了，所以。这个譬喻经文来讲什么呢？就是说知识的累积没有用，如果你在日常生活中用不到，那个知识离你还是特别远的，这是印度哲学很关注的一件事情。那接下来这些知识要怎么样变成你的经验呢？这些知识要怎么变成你的生活呢？印度哲学认为，就是说常常我们有一个譬喻啊，就印度哲学认为说做学问就像一台车子，马车，那你知道马车前面有一个马吗？后面有那个车体嘛，马车的车子一定是两个车轮的，所以同样的做学问的时候基本上一定要有两个车轮，一个是知识，一个是专注力。印度哲学认为专注力是可以把知识转化为你生活中一块的很重要的能力，专注力可以帮助你在面临临场的问题的时候提醒自己，我要把我学过的知识用上力啊。所以专注力有很多名字，现在特别西方很爱研究这个，比如说有些人翻译叫冥想 meditate，有些人翻译叫觉知 aware， 有些人翻译叫做这个正念 mindfulness， 有很多的翻译。那我明天给你介绍那本书，就是一本好像是 Princeton 的学校讨论有关于冥想的书啦，所以这明天在我的 Facebook 才会进行。总之呢，两个重点就是印度哲学认为知识转化到生命中很重要，因为临场的时候你往往会忘记。那么你要怎么转化呢？印度哲学认为一个好的学问它必须具备这两股能力，它才有办法把你的知识转化为你的生命。因此印度哲学在判断一个人的哲学素养好不好的时候，除了他懂得多不多之外，另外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去观察他的生活，他是按照他所知道的知识那样子在生活的吗？还是他知道一套然后他做的是另外一件事情？很多时候容易这样的，特别是很多的哲学家，你知道西方很多哲学家他可能酗酒，还是个人就是生活作息，不是生活作息啊，个人的生活遇到的困难，他知识再多都没办法去消除，对吧？很容易这样子的。所以可能他追求的是有点类似儒家所说的这种叫内圣外王类似的概念，但是他有一个明确的一个步骤，就是除了知识之外，你需要第二个车轮，而这个车轮就是专注力的练习，就像这样。所以这就是我觉得专注力有别于其他的地区的哲学系统的一个明显的差别吧。